practice, 명사를 꾸미는 형용사. 1. 맛있는 과일. 好吃的水果. 2. 달콤한 주스. 甜蜜的果汁. 3. 재미있는 영화. 有趣的电影. 4. 예쁜 옷. 漂亮的 衣服五，多多看清古，亲骨，聪明的朋友。六，皮衫物，贵的衣服。七，新生难瓜叶，新鲜的水果。八，希望难出是，凉爽的果汁。 九，余明安演过有名的电影。十，查看亲谷，善良的朋友。